再清澈，也不是没伤痕，是明白爱是信仰的眼神。什么特征人缘还是眼神，也不会预知爱不爱的可能。保持单身忍不住又争论，兜着圈子来去又是苦等。人的一生感情是旋转门，转到了最后真心的就不分。有过竞争，有过牺牲，被爱筛选过程，学会认真，学会忠诚，试着才能生存。懂得永恒得要我们进化成更好。